特朗普想来中国，我们不妨表示欢迎，因为这对双方都有益。但是如果因为种种原因不能来中国，我们也无所谓，没有必要去求着他。拜登4年不来中国，中国不也是在正常发展吗？据《华尔街日报》当地时间1月19号援引知情人士的话称，美国当选总统唐纳德·特朗普告诉顾问，他希望在就职后100天内能够访问中国。1月17号，特朗普与中国国家主席进行了通话。中国国家副主席韩正出席了20号特朗普的就职仪式。中美双方近期的互动出现了积极向上的势头。《华尔街日报》还提供消息说，特朗普和中方领导人通过他们的代表讨论了亲自会晤的问题，其中还有一个选择，就是新任美国总统特朗普邀请中国领导人访问美国。对《华尔街日报》提出的置评请求，中国驻美国大使馆还没有做出回应。毕竟《华尔街日报》它不是官方的发布，对于《华尔街日报》这份报道的准确性，现在还有待进一步的证实。不过人们注意到，在1月17号的中美双方首脑的通话当中，特朗普确实表达了希望继续保持对话沟通，期待尽快同习主席见面的迫切愿望。所以特朗普希望尽快访华，或者美方邀请中国领导人访美，并非空穴来风，还是有一定依据的。要知道，拜登当政4年都没有来到过中国，甚至都没有表达过到中国访问的意愿。如果特朗普上台之后实现中美双方首脑互访，无疑对中美关系乃至世界政治格局都会产生重大的影响。特朗普上次访华是2017年11月8号到10号，当时他对中国进行了为期3天的国事访问。而在此之前的2017年4月，特朗普邀请咱们的国家主席习近平访问了海湖庄园，双方达成了中美经济合作的100日计划。所以距离上一次中美首脑正式互访已经过去将近8年时间了。8年来，特别是拜登政府期间，中美关系经历了一系列重大变化。由于美方加大对中国的遏制、围堵、打压，中美关系进入了更加困难的时期。其实真的实现特朗普访华，也别指望美国会放弃遏制、包围中国的政策。特别是特朗普对中国极限施压的那一套，他还会故伎重演。商人思维的特朗普始终不会放弃从中国身上榨取利益的任何机会。但是总的来说，特朗普访华成行对改善中美两国关系还是有益的，起码会加强来往，增进沟通，减少误判，化解歧见，增加经贸。特朗普想来中国，我们不妨表示欢迎，因为这对双方都有益。但是如果因为种种原因不能来中国，我们也无所谓，没有必要去求着他。拜登4年不来中国，中国不也是在正常发展吗？好，这个话题就聊到这，欢迎大家继续关注王一飞评论，下一期再见。